歌曲，我们的生父小童星，我们的杨文文啊，虽然讲8岁的小孩子，但是伊拢唱大人歌哈，大人的歌曲。杨文文今天带来的歌曲，希望是咱熊林老师的歌曲，曲名叫做《痴情红光迷》，邀请咱的生父小童星杨文文，谢谢。 听说我们昨天还在发烧，是吧？哦，但是今天怎么还可以把歌唱
么名字？杨灿峰。用闽南语讲，恁老爸叫做啥物名？杨灿峰。哎呦，我想要甲考试节，伊都讲甲真好势。哎，杨灿峰，爸爸是杨灿峰是吧？啊、哎，你爸爸会不会很严格？有没有很严格？会一点。会一点哦。你老实讲没有关系，在电视机前面老师给你靠，你爸爸有没有对你很严格？啊，有真严格无？唔敢讲，唔敢讲吼，因为这些人讲，全世界拢知，因为着伊后壁要搁较好生活咧，绝对唔敢甲老实话讲出来。杨爸爸对他是蛮严格的，因为文文从小就是一个很好的苗子，当年严父出怎样？啊，电视机头前拢无人讲，严父就是出。严父可以出较搞的啦吼，对不吼？因为爸爸会不会打人？会不会打你？嘛唔敢讲，有没有骂过你？嘛唔敢讲，我跟，那我今天就饶过你，因为我怕他讲实话，回去恐怕日子很难过。但是文文真的啊，他从4岁就开始，杨爸爸就这样培养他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不用他结合啊。来，感谢咱的文文，要不要跟电视机前面所有的观众朋友问好一下？大家好，我叫做来，大家好来。大家好，我叫做杨文文。哦，来自新港。嘿，新港倒位啊？啊，这个囡仔，可能是老爸教是一定真严格，但讲都讲不出来，来自新港新丰。好，谢谢我们的文文，谢谢。